们今天呢要 PK 的主题就是巨星舞蹈大 PK。巨星舞蹈一定要有巨星啦，只要讲到巨星我们就知道来宾应该就会有他上次演几个巨星啊？他上次郭富城啊，亚洲小韩国小天王 Rain 啊，还有 Michael Jackson 啊。好，不理要不要他了，下一个是谁？另外是谁？另外一个 PK 就是我们的前军种，哎呦，我们的主持群小贤啊，已经带领了一股风潮。对，说实在的，小贤呢，虽然那个表现呢，尤其有高有低啊，但是呢，他有带领个风潮，比如说这个。而且呢，他的表现呢是慢慢的在滋长当中。没错，现在南方的超级巨星大 PK， 刘德华对上周杰伦，错过再等100年。五百，是不是我们就直接来 PK 赛？帅气化身超级天王刘德华，爱成要你神魂颠倒。欢迎偶像界的巨星。天知道，地知道，我对你的爱可不可靠？你不要，我不要，再因为过去思绪烦恼。你是我心中唯一的宝，为你我把回忆关掉，爱的火苗越烧越高，不能分开一分一秒。起来，为爱神魂颠倒，心窜如心跳，为爱神魂颠倒，波涛流波涛，为爱神魂颠倒，梦里都缠绕，为爱神魂颠倒，相守直到老。One more，为爱神魂颠倒，心窜如心跳，为爱神魂颠倒，纵容如波涛，为爱神魂颠倒，梦里都缠绕，为爱神魂颠倒，相守直到老。小钱变周董，卖力大耍双截棍，绝对风靡万千少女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我们台湾家喻户晓、非常有名、灵活的小钱钱军种。燕少天的烟味弥漫隔壁吃过树冠，店里面的妈妈桑擦的有三短，叫军长武士老板烈铁沙沙耍呀加枪，印尼的空母最擅长后金铜造第五三，他们的自我习惯从小就耳濡目染，什么刀剑用棍棒我都耍的有模有样，什么兵器最喜欢双截棍柔中带刚，想要去河南嵩山学少林跟武当，怎么改怎么改，呼吸吐纳心自在，怎么改怎么改，气势难辨说心开，怎么改怎么改，日行千里心下来，飞檐走壁莫奇怪，去去就来，嘿，干嘛不向前一起左勾拳右勾拳，一去惹毛我的人有危险，一再重演一个我不收的烟，好多年他一直在身边、啊、怎么改怎么改，我打开了对我骂，怎么改怎么改，东洋兵不敢障碍，怎么改怎么改，一被我一脚踢开，怕是用双截棍，怕是用双截棍，心无私人前进，心是在被带劫有风生水起，怕是用双截棍，怕是用双截棍，心够飞檐走壁，为人耿直不屈，一身正气。他们儿子我习惯从小就耳濡目染，什么刀剑棍棒我都耍得幽默优雅，什么兵器最喜欢双截棍柔中带刚，想要去河南嵩山学上用武当。双截棍，如果我有心，都会人走避，为了根治不屈，一生
棒了哦！你真的很棒哎！太酷了，每一次都有新花招，给这个观众新的感官上的享受，用心。对不对？好像真的，我们就是要把精彩节目带给大家。是的，对。徐锦泽，这个我们排长有没有什么话跟他说的？哦，哇塞 ！Thank you 啊！我没有话说，你在那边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谁啊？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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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现在是叫把弄来好了。男子汉大丈夫，对，没关系，我们有个东西要送你啊，我们有东西要送你。一、二、三。我个人啊，我个人赞助一组机票让你回马来西亚。我跟你讲啊，他用油的比较快了。对对对，脂肪够多。OK 的，好不好？你的表演其实很棒，但是要创新一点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你可以做到的，掌声给你鼓励。很棒，鼓励一下。不要期待下次更强的 PK 赛。知道，因为我之前一直做舞王，做了很久。哦，我想要改行做舞行。舞行？你舞什么行？怎么样？来试一下嘛，是不是？来。你们在干嘛？起内讧啊？是怎样？小朋友。干什么、啊？打架、啊！我跟他说，我想要改行做武行啊！他看不起我。你说什么？我要做武行啊！做什么？武行，开五金行。其实这也不冲突，我先当武行，然后再去开一间五金行，差很多，好不好？没事干什么武行啊？你对啊，乱讲、啊。不过呢，你想当武行呢？在你还没完成愿望之前，我在这边分享一个、啊、跟武行呢有关系的故事给你听。哦，就是呢，在三重啊，有一位啊。梁国华先生啊，他以前啊，他是电影的武行哦哦，可是呢，他现在啊，虽然没有在当武行了，可是呢，他在他的工作之余啊，每天都会利用他的一些下班时间的时候，到各地呢去收集物资，去收集一些人家捐赠的物资，然后把这些物资呢送去给一些需要帮忙的人。哎呦，对，赶快来看一下这位梁大哥的故事。响亮的广播声，每天都看得见这台蓝色小货车在街头行驶，哪里需要帮助就往哪里去。这是梁国华，年少时流落街头的国华，当过货车捆工、电影武行，发生过惊险意外，差点没命，但遇见好心人伸出援手，帮助他渡过难关。从此他发愿行善，开货车，发传单，募集物资、救济品送给孤儿、独居老人和低收入户，一做就是做了近30年。国华认为，行善不是有钱人的权利，而是有心人的参与。只要还有一口气在，他愿意永远当个快乐的傻瓜，帮助需要帮助的人。小贤，这样了不了解啊？了解，我要先开五金行，再做五行。不是啊，也可以帮助人家，先开五金行赚一点钱。对对对，要记得要做多一点善事。对，我们新兵进行曲呢，还有更多的感人故事在等着你哦。记得每晚7:30要收看我们的新兵进行曲。